今天驱车100多公里，来到了位于蒙自市的海边寨集市赶集，这里的山货可就多了。现在就让我们一起走进这个集市，看一看今天都有些什么好山货呢？想要淘到好山货呢，赶集一定要来得早，还要赶巧，不然呀，好山货一到集市上就被人们一抢而光了。这一颗的话就是鲜比鹤顶蓝，在我们这边啊也叫它万年竹，因为它一年常青啊。我的天呐，给你们看一下，长这么大的松木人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哦。这个呀，有个几十年了，第一次见到这么大的雾灵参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东西啊就非常的珍贵了，一斤呢可是卖几百元哦。如何区分野生的黄金呢？野生的黄金呢，它都是一年长一小节儿，给你们看一下，你们数一下，这一根的话有个10多年的历史了，品质的话非常不错，这一根。俗话就说得好，北有冬虫夏草，南有金线莲。今天在集市上看到的金线莲可就非常的漂亮了，就全部把它收走了。在这里呢，还隐藏着一个国家级的山货，这个呢我就不敢过多介绍了，想必很多人都知道它的名字哦。半边伞呢可是有2种，一种是紫色的，还有一种是绿色的。在有的地方呢，你叫它紫背天葵。紫背天葵用量可是非常的巨大，在集市上呢可是供不应求的。这个季节，云南的野生菌已是大量的上市了。野生的红菇用来煲汤炖鸡，味道可是非常的鲜美。在这里呢，还看到了真虫石斛，它可是有着石斛中天花板、爱马仕之称。龙胆草呢，分为大叶和小叶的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一把的话就是大叶的龙胆草，小叶的呀价值更高。这一小把的话就是一朵云，它的别名呀也叫阴地蕨、蛇背参。这白色的小方块呢就是茯苓，像南方天气比较潮湿，哥哥姐姐们小身小体里面3点水一个显字多的，都可以用它来煮水喝的。这一小把呢就是鹿晗草，像鹿晗草的话，它和白芨的价值可是差不多的，都是对于小可可有价值的一个好山货啊。这一小把呢就是竹叶防风，这一小把就是仙茅，这个东西也是哥哥们喜欢用来泡8+1的好山货哟。天门冬呢有很多种，这一小把就是羊齿天门冬。铁皮石斛可以说是全身都是宝，它呢不仅仅可以用作盆栽，而且也可以入药，它的花和枝干都可以食用。这就是黄柏皮，小身体里面有小火苗的，可以用它来泡水喝。这就是虎耳草，它呢也可以用作盆栽，它的叶片表面上有白色的斑点，背面呢是呈紫红色的。每当到了赶集日呢，集市上也有许多漂亮的盆栽，喜欢盆栽的朋友来到这样的集市呢，一定不会空手而归。这一小盘就是秋枝的中透玉，它可是几个 W 的货，大家觉得贵了没？